那时候居住了一个独栋小别墅，推开门走出去就是海滩，在这里还可以看到世界 top 3的日落。葫芦岛真的强推，海边双床房1晚80，而且人很少，几乎整个城市也看不到太多人。四双列岛一定要带无人机，一定要带无人机，回来的朋友圈一定要发我在世界的尽头很爱你。四双列岛我还是会再去的。美洲岛，如果你是第一次去海边，真的非常推荐。岛不大，做起攻略简直不要太轻松，一辆电动车就可以逛完。下楼就是海和小吃街夜市，真的非常美。羊毛岛、果冻海，当天不算很晴，稍微有点阴，却清澈见底。在附近住宿，海景房71万，给我惊掉下巴。